今朝礼拜四啊，现在早朗向9:50啊。今天到现在为止，闪送送了两单，前面刷手机看了一看，接不到单子，现在接不到单子嘛，我想正好到这里来避个风，避个风，拍个视频，录个视频啊，正好有事也想说一下。这两天贵阳的天气大降温啊，降了10来度啊，真的是冷死啊，最高温度只有2度。我本来以为南方的城市可能冬天还可以的，不会太冷的，没有想到贵阳这个也蛮冷的，跟上海差不多。特别是我现在每天骑个电动车在路上，更加感觉到冷。头上身体倒还可以，关键是哪里呢？关键是脚冷，而且就是膝盖冷，因为我只有一条裤子。这个电动车一骑起来，知道吧，这个冷风啊就是往裤子里面钻，这个膝盖冻得吃不消，就前面走过来走的两步路啊，这个膝盖感觉已经不能弯曲了，真的不跟你们夸张啊，赚点钱难啊。所以说我前面还在想，还是办公楼里面舒服，有空调，可能收入比我现在闪送可能是少个1000多块钱，但是现在冬天的话，那肯定房间里面舒服呀。我现在不是在找受罪吗？那现在做了怎么办呢？总归要做下去了。和大家说个事啊，就在我拍视频之前9:40几的时候，9:40啊，我把我其中手里面的一个小票走掉了。前面我账户打开看了一下，成交掉了已经啊，正正好好盈利了20%。具体哪个小票，就是松林 KJ， 在11月7日的时候我视频里面说过的，之前看我视频的粉丝都知道的，我11月7日我自己入手了两个小票，这个松林 KJ 就是其中一个。因为我看了一下嘛，我感觉差不多，先落袋为安吧，我只能这么说啊，还是心里感觉啊，先落袋为安啊，红了20%嘛。本来我之后就是那个11月13日的视频我都有说过嘛，就是我想等到年底，就是这个月月底嘛，我想可以有个40%以上的盈利我再走的。但是现在怎么说呢，只能说初步达到了我的心理预期啊。所以说我前面就是还是开盘以后还是走掉了，走掉了松林 KJ。 不过我马上已经又入手了一个小票，前面也已经成交掉了，名字叫恒石 KJ。所以说我感觉我速度还是蛮快的，也不知道算我运气好呢还是算我运气不好，结果还是要看以后的走势啊。恒石 KJ 这个小票其实我也已经观察了蛮久了，1个多礼拜了，各方面我觉得还是不错的，所以说我觉得现金留在账户里面也没什么大意思，所以说那个走掉以后我又马上入手了。另外一个小票就是11月7日视频里面有的另外一个小票，华建还在的，华建现在目前是红了13%。总的来说这两个小票都是红了，所以说那个时候视频发出以后，很多朋友评论也好私信也好，对吧，都说什么，哎呦你就这个水平，怪不得上海亏2套房子，你选的那两个小票什么垃圾小票啊，不行的。那现在1个月下来了，真实走下来了，总的来说还是不错的，对吧，因为这1个月不到一点的时间，其实总的行情不怎么好的，也就是很一般般，承认吗？但是我选了，我入手了两个都红，一个13
一个20，那应该来说一个月不到还是可以的了。所以说我希望恒斯 KJ 可以在月底之前，也就是年底之前，能够再给我盈利个20%，甚至于是以上，那我就是心满意足了，很满意了。11月10几号的时候，我有两个视频，特地还说了，只要大盘行情不要太差，只要不是所有的小票都大跌，我对我11月7号入手的两个小票，我还是很有信心的。那现在看来，我眼光的确是还可以的。包括我今天前面刚刚入手的恒斯 KJ， 我觉得概念也好，板块也好，基本面也好，业绩也好，走势也好，我觉得我还是觉得不错的。所以说在我目前经济状况那么差的情况下，已经跌到谷底的情况下，我应该来说还是蛮谨慎的。那现在我就是希望我今天入手的那个恒斯 KJ 可以给我争口气，可以看在我现在每天风里来雨里去，膝盖又冻得要死的情况下，我希望它能够往上面走一走。哎，难啊，看看我的耳朵都被冷风吹成什么样子了，已经冻僵掉了。差不多，我等我拍个视频拍好以后，我还要再看一下有没有单子啊，有单子的话还是要接的，接好以后争取吃中饭之前再送过两单，能够送两单最好，不能送两单不送一单，送好个一单吃个中饭。